还没等到高山上的雪融化，我就等不及要出发。在你离开前，我要去摘一束最先盛开的格桑花。不能陪你去到海角天涯，就让花儿替着我陪你吧。如果太阳下山我还没回来，你走吧，不用再等我了。其实我知道这已是缘分尽了，遗憾心里还藏着几句话。明知道不能陪你去走完一生，这些情话不说了也罢。不怪老天又收回我的芳华，就当今生和你相遇的代价。